你好，你的那个倒车喇叭可以不是倒车喇叭，就是启动音效可以切换2种声音的，而且还要做一个可以调整音量的这个做好了。那我现在测试给你看这个就依照你的要求，那个切换的跟音量调整做在这个比较窄的这一侧做在同一侧就对了。那因为这边要接电线就就是空间太小了，所以我把电线接在这边这个电线是红黑红黑就是红色的接正，黑色的接负这个就是你就接到你可以控制的那个启动的电源，就是喇叭开了电源开了之后就有电之后，它会就是会 delay， 就是延迟5秒再播放声音就是这样子。那我现在是用电源供应器，用这个电源供应器这个是红色接正，黑色接负就是千万不能接反，接反会烧掉这个不能接反，因为一般的电器就是红色的接正，红色接正电，黑色接负，记住红色接正，黑色接负这个是分贝器，等一下会测量音量现在我们讲话大概都是60-70分贝就是这样。那我现在这个电源有打开了这个电源打开之后等一下开了，现在开了延迟5秒。人类晚安，我是濒临绝种团的15号，今天是还行的一天，听得到我说话吗？有没有音量大概都是110几左右这个就是你可以自己去调整音量大小这个音量旋钮可以把它直接关掉，你逆时针转，它会停下掉一声就关掉然后顺时针是调大声，就这样我现在切换另外一个声音我音量就是调大一点那一样这是启动音效，所以我先要把电关掉。你要变换声音要先切好，就先切好那我现在就是电关掉之后开电有电了那5秒。Hello， 大家安，我是露西达维佳，今夜会为你的小我献上祝福。大概就这样子